的发表人是马伟范老师，来自香港杨氏太极拳总会的马伟范老师呢，是陕西扶风人。那么陕西扶风呢，同时也是东汉的史学家班固啊、经学家啊、马融的故乡。那么马老师他精通擅长杨氏太极拳、剑、刀啊等等，深得杨氏太极拳第四代宗师杨振明的真传，为第五代传人。那么现任呢是香港杨氏太极拳总会创会会长和香港武术联会的名誉会长。那马老师呢所要讲的论文题目是从掌门人谈起。林铁凤老师，张文达理事长，各位长官，各位太极拳的朋友，我本人今天能站在这跟大家谈一谈的是武术传统问题。现在我们说传统武术，到现在来讲，我们应该讲武艺传统。我们现在用的武艺很好，比武术要高了一个档次，我个人的感觉是这样。首先一个问题就是说掌门人问题。我们现在这个传统的武艺里边呢，有120多个门派，每一个门派呢，现在就说呢，都有提到这个掌门人。一个门派里面有很多个掌门人，但是现在很客观呢，现在的所谓掌门人呢，都不是选举或者什么产生的，都是赐封的。所以掌门人这个究竟这个是怎么来的呢？我翻阅了很多历史的书，来自哪呢？但是根源是来自山东孔夫子的门下。当时呢，孔子有一个门人叫子路，子路就进门进那个孔夫子说，进城的时候呢，这个守城门的人呢就问他：“你找谁呀？”这么找，他说：“我是从孔家来的。”那个当时那个看门的守那个城门的人就说：“你说那个很要强的那个姓孔的那个孔家，你找他干啥？”他说：“没事，因为他是我老师。”这样的出现了在那个《论语》里面，那个《先问》第14章里面。这样一来呢，这个守城门这个人呢，当时的位置叫什么？叫城门。城是早晨的时候，门是门口，就是守城门的意思。而历史上是这样，但是后来的武侠小说里面呢，就将这个转化成为掌门人。我不开门你不得进，你想出去去不了，上这个掌门人非常重要，是这个意思。历史上既然是没有这个，那什么时候开始这武侠小说的？这说穿了就是这武侠小说的。但是现在问题就是，很多人都将这个武侠小说的情节跟我们实际生活的那个交叉的这个概念交叉的运用啊，所以也体现出这个是文化上需要我们将这个问题弄清楚。另外一个问题呢，就我们查过那个岳飞是哪一个门派的，没有。戚继光是哪个门派的，没有。所以武艺古来是没有门派的，但是现在有这门派是说的一个分类的问题，什么内家拳和外家拳。实际上这个武术呢是通融的，
这是个概念啊。现在是这样，另外一个是现在拜师学艺，还有些呢是说是学艺拜师，但是没有讲创立拜师，这几句话。但是最近网上有这个事，怎么创立，怎么是这个武艺，怎么是创了以后就拜师，所以这些词语的运用呢，我们这老的观念来看有点不妥啊。究竟现在就讲到一个是拥有门派，有师傅跟着有收徒的问题，收徒的地方。现在来说，我们山东老乡孔夫子有没有徒弟啊？我查不到。孔子有3000弟子，76位贤人，没有徒弟，他有弟子，对自己的学生如弟如子，这叫弟子。那么徒弟呢是什么意思呢？徒弟是我们手中国传统的手工业里面这个技艺的传递，师傅收了个徒弟来教他这个工艺，所以这个层次这个社会基层的东西。如果要说的他整个徒弟用在我们的武艺上也可以，不过是不是当时有问题。另外一个呢啊，徒弟是否收的呢？这不恰当。在香港从1949年以后，北方很多那个武艺的代表人物都到了香港去，到了台湾来，他们写帖子呢收的徒弟呢不是收徒，是纳徒，是接纳谁为徒弟，谁为入门弟，这个入师弟子。入门是初级的，入师是比较深入的，这个意思。所以我说在这见这个入师弟子的意思，所以说入师弟子的来源也是在论语里面。因为子路喜欢在孔夫子那个门前那个围墙外面弹琴，他怎么样弹琴？孔夫子后来跟他说，他弹琴呢弹得不错，问题是他弹那个调子我不喜欢，我不喜欢那个曲子，所以他不了解我。他后来告诉了子路转告了他的子路，哎呀，那我就不弹了。就是说转化为怎么样呢？你对老师啊还是了解不透彻，如果透彻了的就是叫入室弟子，所以借这个意思是这个样子。进来呢我们就说这个传人嘛，传人就是学生，传人也好文人也好，进了这个门，我们进门第一个呢，我们小学念书的时候呢入学呢要拜的是谁啊？是拜孔夫子，孔圣人，我们要拜师，拜这个。学满了以后，我们要拜什么？拜师傅，拜你的老师。就毕业了，那个学校校长说这个武艺的传统就是这个样子。现在比较流行的说，一个是武学也好也好，这个逼门造句，说这个人你是逼门造句，但是我觉得这个说法呢，如果别人说我是逼门造句，我可接受，但是不是人不接受的。要逼门造句呢，实际上下面还有一句，就是出门泊车，这个是在制造业里面的一个工序，是非常好的。逼门造车，外面下雨，你要坐个车，坐个车子，在哪坐呢？在门里面坐，因为外面下雨嘛，打刮风嘛，所以这个逼门造车是没错。
不过更重要的是要有出门拖车，天气好了，这个车子到外面去安装好，要符合这个通道，就是这个试车了，试的那个走线对不对？这个这叫出门拖车才是最重要的，也就是我们那个学问也好，最重要是检验最后这个工序。好，我现在简单的就讲到这吧啊。马老师致力于太极拳的这个推广呢，有41年，可以说是桃李广植。那么他对于我国传统武学的扎根还有发扬呢，是深具影响力。那谢谢马老师今天语重心长的跟我们对于师承关系的名义，像是这个掌门人等等呢，那老师觉得这些名词啊不要误用啊，不要被虚名呢蒙蔽了自己，也蒙蔽了别人。谢谢老师。老师接下来的这个表演项目呢是扬手中传太极刀，那么手中呢就是杨振宁先生的字，老师请。相随使刀随身走，步随刀行，而且呢以刀引出内劲，随着刀势圆转而发，源源不绝。尤其老师的眼神所到呢是侠气而行沉猛而有威力。